使用不到1个礼拜就坏的，可以协助啊，当然可以。您这边是在我们店铺买的吗？在我们店铺买就没有问题啊，因为我们这边是厂家，只要是在我们店铺购买的，我们的售后啊、物流啊都会帮大家做到的啊。然后呢，也是经常会有一些粉丝来我们这边的说，哎呀，哪里什么地方啊就很便宜啊，什么什么鱼那里啊就很便宜，我们就跟大家讲。那好遥远，那就只能跟那边的经销去说了啊。我们这边呢也是就针对我们的内陆地区，那王教练，你跟在捣什么乱啊？就是你们这种人，到时候就是我们的这个直播间被那个平台什么警告处罚，就你们这种搞出来的啊。然后你给我那个啥这个送个小礼物也挺好啊。大的5星也没有，夏天了嘛，很热。然后我们跟大家再来说一下啊，非常欢迎大家在我们的这个品牌的厂家的自有的这个直播间来购买一下我们的这个产品啊。然后呢，只要在我们这边购买，我们都会给到大家非常完备的一个售后服务啊。这就是跟厂家来购买的一个好处嘛，对吧？感觉你又年轻了啊，之前有多老啊？好，那接下来。那我们这个也没有办法哎，实在是不好意思啊，你跟那边去沟通一下好不好？因为我们也是2个渠道，我们这边是国内的销售的这一个，主要是负责我们大陆地区的这样的一个销售啊，所以呢，这边也是继续跟他们那边去跟进一下啊。我们呢这个直播间看着就热，确实是很热来。好，接下来我们继续给到大家，刚才的99米已经放了，对吧？对的啊，放完了。那我们现在给到大家来看一下1号、2号、3号啊，也是我们的工具收纳的模块化组合系列。非常谢谢您这边的理解啊，因为我们这边也实在是没有办法啊，不好意思啊。好，那。我们接着来看一下我们的，怪不得用繁体字哦。好，我们的1号、2号、3号链接，接下来